带来的这一首乐曲非常的古风，非常美好的乐音三代红尘凉。我们说呢，人生呢，在这个凡世红尘当中走一遭，有各种的酸甜苦涩哦。但是呢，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呢，这些试炼哦，可以说是我们心灵口袋内这个内容，到这个地位，也因为有这个信仰的陪伴，也让我们呢勇敢的面对所有挑战以及困难。好的，给大家